本期带大家了解世界上身高最高的篮球运动员。第一位，孙铭铭，身高2米36，比现任篮协主席姚明还高10厘米，1998年时已经身高超过2米。他的打球足迹遍布了美国、墨西哥、日本。在2009年加盟了北京首钢霹雳鸭，受限于身体条件无法与姚明取得的成就相对比，他与妻子的结婚成为世界上最高的一对夫妻。如今转战影视圈，已经参与了《尖峰时刻三》《回追登之精绝古城》等电影的拍摄。第二位，李明勋，他是一名朝鲜籍的球员，是名噪一时的朝鲜超级中锋，身高达到惊人的2.35米，他是当时世界上自然生长的现在的最高的人。虽然引起了 NBA 多支球队的注意，但由于政治原因没能走出国门，让很多球探感到惋惜。第三位，冈山公崇，身高2米31，是一名日本籍球员，并且是日本迄今为止最高的篮球运动员。金州勇士于1981年选秀第八轮第10顺位选中他，但是他并没有签约，最终未能进入 NBA 打球，后面退休了，成为一名非常活跃的篮球教练。第四位，肯尼·乔治，身高2米31，是美国大学生篮球联赛北卡大学的中锋球员，进入 NBA 是乔治的梦想。虽然身高可以打篮球，但是无法打出高水平，不能适应 NBA 的快速节奏，而不幸的是他染上了一种病菌，无奈接受了截肢手术。第五位，保罗·萨格雷斯，这位大个子来自英国，身高2米31，在接球队哈林巫师队打球，臂展也很长，原地就能扣篮，曾一度成为英国当时最令人期待的球员。第六位，斯拉夫科·沃尼斯，身高2米30，沃尼斯来自黑山，是黑山国家队的主力中锋。由于在国内打得不错，引起了 NBA 的关注。2003年，沃尼斯有幸被纽约尼克斯队选中，但是还没有热身的他很快就被裁掉。第七位，马努特·波尔，身高2米31，是 NBA 至今最高的人。这名来自苏丹的球员最擅长的就是盖帽。First blood, double kill, triple kill, ultra kill。经常一场比赛下来，盖帽比得分多，职业生涯共获得2086个火锅，被认为是最好的盖帽手。波尔的身材瘦得跟竹竿一样，在 NBA 打了整整10个赛季，能够坚持10年 NBA 对抗，实属不易。第八位，莫斯塞克，来自塞内加尔，是塞内加尔国家最高的篮球运动员，身高2米29，不垫脚就能够到屋顶。2003年被达拉斯小牛的球探发现，但最终没能过关登陆 NBA。第九位，肖恩·布拉德利，身高2米29，场上位置为中锋。我们印象最深刻的就是当年他被麦迪隔扣，这个经典的镜头还经常被回放。他在 NBA 打了12年球，虽然伤病困扰着他，但表现也算可圈可点。第十位，穆铁柱，身高2米28，号称亚洲第一中锋。他是场上的巨无霸，多次代表中国国家队参加国际比赛，获得过亚锦赛3连冠。曾率队在中国男篮美国巡回赛和美国罗格斯大学的比赛中，发生了篮球史上罕见的平局。